一，好，各位同学，我们现在看到的是 P 二十一页的第二题，想想看，想想看，像右图这样的一个平行四边形，好，如何把它剪开成为一个长方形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哦，这个做法其实是很简单的。首先，我们找一条垂直线，这条垂直线有没有经过顶点呢？是没有关系的，听得懂吗？我们刚刚已经有剪过几次了，对不对？从这里剪也可以，从这里剪也可以，从这里剪也可以，只要它剪下来的线是垂直两个底的其中一个就可以了。好，像这个它剪法是把它剪成这样子，然后我们拿剪刀剪，然后把它移到另外一边，它就会变成是一个什么长方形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来看哦，这样子有没有办法变成长方形？我讲过了哦，它一定要垂直于两边，它有没有垂直？没有。好，其实我们可以拿量角器来量量看，测量工具，拿个量角器出来，拿个量角器来量看，根本就没有怎样发生垂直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所以没有发生垂直这件事情呢，我把量角器收起来，这个我会预测，等一下剪开来之后呢，剪。怎么移它都不可能变成长方形，所以可以直接拿去怎样丢掉，好，然后去帮我找一下，拜拜。好，这个的剪法，它虽然没有通过两个底点，可它垂直于两个的其中一个，剪下来剪，它一定还可以变成一个什么？变成一个什么长方形，对不对？这个呢？我们刚刚那个量角器如果来讲的话，大家一定会很清楚的就可以了解到，哦，没有办法怎样变成长方形的，因为它没有直角，剪一样没有办法，所以我们把它拿回去，然后请大家回去休息。好，所以呢，由此可知，四种剪法中只有这两种可以成为长方形，你想的对不对呢？好，各位同学，现在拿出附件二，哦，你来剪剪看，是不是一样呢？是不是能拼成一样大的长方形呢？好，好，开始剪。